今天来整一样楼兰啊，还是老毛病啊，排气支管断裂啊。这个楼兰车啊，别的没啥毛病啊，有两个通病，第一个就是排气管断裂，第二个就后面轮胎的异常磨损啊。我们看一眼啊，然后这个全裂了啊，排气管全裂了，对吧？那我们给它修复一下啊，把这个排气管修复好以后啊，全部4个管全裂了啊，给它修复好啊，修复好后面装个支架就 OK 了啊，后面装这个支架这个问题就可以解决啊。然后我们把它焊一下，修一下，把这个4个全部给它修好，这个是修好的状态啊，修好状态是这样子的。非常完美啊！装上以后，我们把这个支架装上。这个支架是这样装的，先往上面一捅、一拧、一转啊，这样一捅到底转一下啊，转一下以后，我们把这个螺丝给它穿上去，把这个螺丝给它穿上去，上紧就可以了。穿上不要上紧，先把上面这个螺帽也认上啊，不然的话不好弄。把它手拧上去啊，一定要把手拧上去。把手拧上去就 OK 了啊，非常简单啊，把上面这个螺帽认上，这个螺帽认上，2个螺丝啊上紧就可以了。先把螺帽上紧，再上另外一个啊，上好的状态就这样子的啊，非常完美。关注小张，修车不慌。